时还小，不知道为什么他就一直那么站着走着，平日里也很少见到他，但是只要跟着妈妈上街赶集的日子，就总能见到战俘。战俘，战俘，过来。战俘，你为什么这么脏啊？说真的，战俘，你回去把脸洗干净，头发再理一理，还是很秀气的嘛。战俘啊，回去啊，把脸洗干净，头发再理一理，打扮得漂漂亮亮的再来。我们这位苏小姐可是看上你了。你胡说什么？哎，这怎么是胡说啊？你心里想的不好说，我听你说啊。战俘，你福气不小啊。笑什么？人家也是个人。对对，是个人。怎么了？人家不是挺好的吗？哟，口气挺硬呀，你真的要跟他？真跟他怎么样？哎呦，笑死人了！我啊，买一对暖壶送给你。你们，小苏啊，你真的是什么话都敢说啊！战俘，你先回去啊，别听小马的，嘴里没好话。真跟他怎么样？人家不是挺好的吗？我们这位苏小姐可是看上你了。
是，就是为了小苏。啊，小苏啥事体啊？居然，我正好跟小王也正经的 PDB 啊。哎，来，到那逛，昨天在嘞。昨天下午啊，战俘到供销社来，苏小姐那么一看啊，哎呦，那个含情脉脉。我感觉不出来，哎呦，那个感觉。你胡说八道！小莫，你在开玩笑是吧？哎，不是，真的耶，这次一样。苏小姐说，要跟战俘，你懂的。我说要买一对暖壶送给他们，小苏还替战俘嫌少呢。小苏啊，那你出不读好分道理啊？你们别说了。书记，你去和战俘说，让他这两天别来供销社了。盖什么房子呀？战俘，你做什么呢？监视测，盖房子，我要娶媳妇了。去小苏，过好日子，快了，快了。哟，来了，小苏的姑爷来喽。哎，战俘，过来。战俘啊，你房子盖得怎么样了？什么时候把苏小姐接过去啊？啊？你说什么？供销这个小苏叫你去的宿舍等你。哎，别走错方向了啊！本朝是个好年家，心想的日子才能生。本朝是个好年家。战俘，我问你，你在外面都胡说了些什么啊？你盖你的房子，你把我扯进去干什么呀？你说呀！喂，你哑巴了？我告诉你，你不准再出去乱说，听见没有？不是我说的。不是什么不是？你以为我真的看得上你啊？我那是在逗你呢，你也不用你脑子想一想。
在外面瞎说，看我不收拾你。从那以后就没人看见过战俘，不过山丘上从此多了一条没主的狗，全身脏兮兮的，乱蓬蓬的尾巴翘得老高。哎，那后来呢？后来啊，那只狗也不见了，也没有人知道它去哪了。再然后，就再也没有人提起过这件事了。